喂，大家安，大家好，这边是甘甜糖罐头的天风啊，这次我们的实况这个由之前跟我们一起合作玩过麦块接龙的西风他们团队做的这个弼马温的思春梦这张麦块地图，对，我想玩这个。好，起始房间。Hello，玩家们，我是作者小真，是真吧？应该是真。嘿，团体库存，作者很多个人，我来当个代表就行了，哈哈哈。你知道吗？有很多作者在背后，他们看起来非常火。欢迎有玩此地图，前一点我看右侧墙壁有车，有很多书。都拿到了。好，游戏内部有8座塔，在城墙各个角落要解完一座才可以到下一座。塔内部是各个圣兽挑战，部分限定单人游玩。我的习惯只要启动一次不会启动，将不会启动第二次。过关后不要再挑战，否则会出不来。出不来，太恐怖了！被关起来了。主角是看马的死穷鬼弼马温，他按耐不住想去塔上找公主，但是没办法，因为他只是一个看马的。守卫也不会让他上去，只有国王出巡，公主才会陪同下来。有一次，因为他很想认识公主，摘一朵花送给她，守卫警戒心很高，认为他有其他意思，也禀报国王。不错，所以公主跟守卫结婚吧。国王为了保护自己的女儿，下面把弼马温关起来，也把公主锁在高塔上。为什么把公主锁在高塔上？把这个家伙处死就好了，以防有其他人出现。公主把开启高塔的房间钥匙分别放在分散城墙旁边的防御塔上。防御塔，我只要用翼大师1亿就可以把防御塔打掉。来吧，弼马温关一天，公主得知消息，不忍心看着自己的爱人被囚禁在破烂的监牢，怎么又变爱人了？这跟前面故事不合啊！不是弼马温想认识公主吗？他们两个应该不认识的。送一朵花未遂，公主就爱上弼马温，太廉价了。于是告知国王，让他知道这里跟弼马温在一起的事实。但国王不相信一个弼马温可以带着自己女儿幸福，国王是不能答应公主请求，不让公主跟一个看马在一起，是我不让自己的女儿跟一个看马在一起，开什么国际玩笑？又不是《冰雪奇缘》的安娜，对方那个什么汉斯王子起码是一个王子啊。国王看着自己的女儿憔悴站在床边监牢发呆，一定想那个弼马温，如果他那么爱那位看马的，那就让我瞧瞧多么有没有能力保护我女儿，还要给她幸福。第二天，国王去监牢看弼马温，掌管这王国里每一匹马看守者。然后弼马温时觉得不可思议，这种平凡人为什么能让我女儿迷恋呢？国王就只好嫁给弼马温，不对，我女儿为了你跟我反抗，要求我放你出来。你到底有什么地方让她如此着迷？你有能力照顾女儿，不让她受伤，就证明给我看，去接受安排的圣兽考验。这不是一件简单容易的任务，你没能力就放弃吧。按下 ESC 储存并返回标题画面。好，好，好，放回去，放回去，放回去。放回去，看一下哦。有性人物请度随人感。好，领食物喽。面包，面包，面包，太好啦！我要法国面包，还有饼干，还有面包。我要面包，我要饼干，面包跟饼干。不，没有了，只有10个。所以这岩浆要干嘛的？让这些房间可以变能量吗？不用啊，有荧光石够了。奇怪，看是钻石，钻石钻，钻石塔，海基妹，咻咻。游戏模式更新喽，可以接主线或去村庄玩。我这先睡觉啊，不能睡。有中介箱，看起来没什么用。这就是监牢，很容易逃脱啊。
去喽！跑！这是什么？食物储藏间，进不去。西瓜，还有麦子，还有胡萝卜跟马铃薯，我要吃。为什么没有？给我！不，什么都没有！可恶，作者，这样不对呀！公主被关在这座塔上吗？城墙的防御塔什么的，看一下哦。军营，军火库，密码问的家，太好啦，这是我家，不能睡，全家就是你家，跳，咻，这有箱子，打开，食物储藏间钥匙，就是你了，耶！食物储藏间在哪里？好像在对面吧。在哪里？不要隐藏你自己，让我吃。在哪里？哦，不在这里，绕一圈，我是白痴。在哪里？打开，太好啦！所有的食物都是我的。耶！我要吃饱饱。公主什么的，不要理她了。我带这些食物就可以离开了这个世界。没错，这就是食物。Yes， 全部拿完。食物。啊，太好吃了，美味！南瓜派、饼干、烤马铃薯。哦，天哪，越讲肚子越饿。虽然我才吃饱而已。嘿，这个我不要了。哼，什么肉干嘛？明明就是张鼻肉，还想骗我？这是什么？跳！哦，是监狱。干草堆，是干草堆吧？弼马温。好，先把食物放回家。留一半面包在身上，就这么决定了。Good。好，穿越时空，这是什么？生化士兵研究室。哦，这有楼梯。看一下，公主的房间。公主，等我啊，我马上来救你了。国王的房间，国王，让我进去，跟国王一起，哈斯。地下室。哦，这是什么地方？施救。捷豹，这是什么？雷鸟，什么东西？神奇宝贝啊 ！Pokemon， What would you want？ Pokemon， 这是什么？最多领取15个，此生活任务就完成。经验值兑换，10 level 换1神旺。低于10级不能使用。所以到底是干嘛用的？朱雀。青龙、玄武、白虎，还有，大概是8座塔的钥匙什么的吧。好，上去。哦，天是暗的，太好了，可以睡高高了。跑。昏暗的天上，我只想安稳的在家睡觉。
美味又香甜。睡。耶，天亮了。好，那么它这有8座塔嘛，好多马、那从第一个开始好了。这个是塔之舞雷鸟，好跑。塔之6雪豹，冲。塔之7，这是什么？食物。这样可以出城外。塔之8的话，那就是塔之1啊。如果塔之1不要只盖在主角附近的，真是的。跳。这个世界之后再看，还现在就看一下，这是什么？有告示牌。嗨。有洞必钻是男人，是不是男人？是。Yes。哦不。嗨。有地方可以过去。不要蜘蛛网，不要。耶，是蘑菇，马许瑞。忘记不能吃。嗨。有箱子，打开。蘑菇汤，耶！蘑菇都是我的，耶，好喝。全世界蘑菇都是我的，好喝又可以补血。这是什么？守卫的惨剧，还有碗，一堆碗，都拿走。还有蜘蛛网，你可知道，蜘蛛网可是可以合成棉花的，还可以合成床，多棒啊！石镐。好，看守卫的惨剧。嗨。我是掌管城堡军火库的守卫。有天巡逻时不小心掉进城河，那天是下雨的冬日，河面就结冰了，我就是困在下面。从此我就变成 Winter Soldier， 可以拍美国队长2。过好久，我始终出不去，还出去，因为我不会游泳。不会游泳，所以大家记得一定要去学会游泳，不然就跟他一样惨。我用这双手一直挖，挖到通往军火库路。可惜过了很久，大家看到我把当坏人，把我关起来，哪招啊？因为我开启军火库的钥匙只有我挖的路，日子久了，挖的路被石头堵住了，我就被饿死了。守卫的惨剧，太惨啦！所以第50页是什么？住这么久，我爱上了美味的鲜鱼肉。在往生之日，你还多么想再尝上一口鲜鱼的滋味。帮我煮条鱼，只要投进锅腹就好，谢谢你。什么？你有鱼？没关系，我生前把一条鱼藏在书柜。你问我为什么藏在那？为什么？为什么你要把鱼藏在书柜里？那这个可不可以打掉？会比较快吗？真有一个。你带久远可不好找新鲜鱼，为什么呢？丢到这里面就可以了吗？丢，没丢掉，再丢一次，丢。有东西开了，这里啊。哦不，卡蜘蛛网了，放开我！这藤蔓好讨厌。好暗哦。变亮了。好暗哦，好恐怖哦！妹妹，快救我！跳，嗨，军火库。难怪需要铁镐、石镐，这样就可以挖开了。耶，不都是剑！耶，不也都是剑？什么东西啊？这一排都是剑吗？人剑合一，人就是剑。火焰弹没什么用，开，还都是火焰弹，一样没用。都没有可以用的吗？也不要 TNT，不要 TNT。天哪，
都是军火库。好啦，的确有军就有火。哦，铁斧。拿个铁斧吧。你掉的是金斧头还是银斧头呢？我掉的是这把铁斧头。哇，鸟城市，我把所有的斧头都送给你。还有钻石镐。哦，有剑，钻石剑很多把，拿一把。开，金锄头。你掉的是金锄头还是银锄头？我掉的是铁锄头。炼成石，我把所有的锄头都送你吧。我要这么多锄头干什么？耶，我可以穿了。赞，不是这个。碎的。石镐不需要了，我有铁镐就够了。还有钻石剑，我超强的。好，可以离开喽。耶！哦，军火库。好，全身铁装，看来我可以出发挑战了。就是你了。第一个塔是吧？朱雀塔。喂，是朱雀塔吗？也是朱雀塔。昂弟弟来朱雀塔。看一下通往朱雀挑战，按下按钮。地狱时请勿破坏，失败还要等10分钟，好久哦。朱雀挑战，要说明书，看一下哈。朱雀的挑战，唯有不败于别人之下，唯有不惧面对死亡，才有拥有智慧逃离死亡的魔杖，才能破解眼前的困局。拿完宝物后，3秒传为胜利。哦，是朱雀。我不就啊 ，Pokemon 哈。黑曜石，石头，好像不知道什么。他刚是给我的石镐，对，有3把，所以是怎样要把石头挖开吧？冲啊！发生什么事？哦不，干时间这样，快逃啊！不！哎，不对，这里是死路，快！岩浆什么的还没下来，快哪里？路在这里，快前进！是灵魂沙走很慢，前进！快点！我不想在这边被烧死，冲啊！不，这里是死路，冲啊！岩浆要来了，是什么？跳！哎呦，好痛！跳！耶！跳！耶！有箱子，钻石镐。什么？不，没路了，要用钻石镐挖！快呀！走！不是黑曜石，要挖很久。我还没听到岩浆声音，代表我们现在还是安全的。是的，没错。哦，我听到了，奇怪的水声还是岩浆声什么的。我看一下。看来我离很看到了，有看到，岩浆淹过来了，快点！我们不知道还有多少黑曜石要挖，搞不好他要叫我挖个10层，我就GG啦！冲，都可以冲，全部都可以冲，跳！耶，是水流，我成功了！啊不啊，我成功了！耶！好，挑战也不难嘛。朱雀的羽毛，他把我的东西都没收了。3、1，传送。不，我传送了，可是我要被烧死了。为什么我要作践自己呢？能告诉我们，人不能太白目，不然就会被烧死。人家错了。
我不是故意要走到岩浆里的，我只是想试试看在传送的时候被岩浆烧起来会发生什么事。结果就是，die。OK。对哦，这可以放在军火库啊。朱雀挑战，这放在军火库的话，以后我们就不需要跑过去就可以拿了。聪明。好，刚刚是朱雀的挑战是吧？那我觉得我们还有时间，我们可以去做下一个挑战。天哪，这城墙肯定要盖很久。看，从这里就可以到下一个喽。青天白日满地红啊！果然是中华民国。闭嘴！你是台湾国的。通往玄武的挑战，下去。哎呀，我的传送就要被打一下。这是什么？压力板吗？玄武的挑战就是要被压扁。等一下。啊！掉下来了。好痛。玄武的挑战。朱雀挑战为什么还在身上？玄武挑战。我有坚韧不拔、不退缩的毅力，我有勇敢面对失败与错误的心态，才能突破眼前关卡，请谨慎。看来这是石板。哦，会被传送，还是会被传送？可能要找一个不会被传送的，还是会被传送。石头都会被传送啊，当成是木头的吗？跳。不会耶。好，跳，不碰到了，有点难跳，跳，好，太难抓了，这样不行啊，那个，好，没错。用第三人称我就可以玩了。嘿，啊不，我要跳2下，为什么？好，第三人称非常，这是失误，没错，这绝对是失误。好难跳哦，电视都暗了。然后我的脚好痒，我是不是被蚊子叮了？昨天晚上好像有看到蚊子，好痒啊！大抓特抓，不，跳，好，到木头了，好，小心，谨慎，可以蹲下来走，对，你也会蹲下来跳吗？别傻了，这是什么？不对。有一个凹槽，门在那里，小心过去。不是铁门，看来我的钥匙在那个箱子里。跳，不，公龟，no，为什么要安尼对待我？你安走刚丢，朱雀羽毛，再把它放地下室，先吃一块面包，跳，好，再一次，跳的话好像冲的蛮厉害的，可能会冲过头。好，接下来就剩这里了，跳，耶，到了，把它丢到中间的洞，好，中间的洞是吧？好吧，这样也可以了，速度很快，咻，我没跳到吗？再一次，咻，不错，再一次，丢到中间的洞，丢。没丢到，再丢一次，丢。门开了，好，小心一点。
这个时候不小心谨慎就会失败。好，发生这，又见，这是什么？耶，我好多资源哦，太好了，所以是要开门啊！被打到了，好痛啊！痛啊！在哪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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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在这里，好痛，好痛，好痛！这有一个箱子，冲进去，冲！哦，好险，压力板，差点就被射死了。门在哪里？门在哪里？从左到右，从左到右，打开！幸好身上有刚从军火库拿到铁装，不然就会被射死了。打开！但这边其实已经不会被射到，哇哈哈哈哈！有点笨蛋。其实也可以直接敲开了，用我手上石镐。很好，吃面包，好吃。接下来是这什么？要骑马吗？神驹，跳，哦，跳，哇哈，看来是障碍赛。跳，满格哎，骑马，那个什么，跨马比赛，马在进入啊，卡住了。这是什么？哦，这边会卡住，要先跳高之后再跳过去。不够高，跳高 ，no， 太慢了，跳高，嘿，耶 ，I'm the best。好，接下来是跳上阶梯，冲好快，你好棒，跳高，再一次，跳高，要下来了，没关系，我还可以重来，不用怕，跟马里奥一样，跳高就对了，跳高，好，第3阶了，小心再谨慎，不要功亏一篑，跳高，好，最后一个，不，我是笨蛋，为什么刚受伤了？歪了，再一次，太可恶了！我是绝对不会放弃的，除非你让我跳过去。跳高，跳，耶！再一次，跳高，耶！其实也不用跳最高啊。跳高，耶！好，刚刚就是在这边掉下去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就让我掉下去了。我不小心掉下去嘛。原本想说按 Shift 可以可以用蹲的方式来走，结果跳下去了。到啦！冲！无畏艰难冲！好吧，看来是不行的。嘿，走，写什么？领取剑石。对哦，上一关剑都没收了，换。然后这是什么？开始。还要给我一个弓。所以是怎样？有怪物吗？是这里吗？杀！不对，不是这里。No。这3个洞啊，要射进去吗？会，哦，看，好难哦，而且有个吵的，有个难射。可以这么准。
刚好射到它的上面，再来。哦，射中，所以这是已经完成的意思嘛？射中就会发亮了。嘿，这个射中了，不错，再来第3个，中了，我人就可以回老家结婚了。看来这个很深。到底能射中吗？哎，我射中了吗？停下来了，耶，停下来了，耶 ！I'm the best。射马，射人先射马，亚拉奈卡，对，好了，来，那我们先进加入红心。什么？我不是已经完成了吗？什么？我已经完成了吧？还是时间到了？没反应啊！我应该完成了吧？咦？这是 bug 吗？我应该已经过了吧？为什么没反应？这是 bug， 奇怪。对啊，我过了吧？为什么还不让我过？我还错过什么？看来应该是 bug， 因为我已经过了，没关系 ，Go。没错，选我的壳。哇！没死。好。那，耶，太好了。好，那么有2个，我们就可以有2个，吃，好吃，都好吃。我有玄武跟朱雀，那应该是要把玄武壳跟朱雀，玄武的壳应该这个，放丢进去吗？好，看是被丢进去了。还有朱雀羽毛，朱雀羽毛丢进去，丢进去了。所以是我听到有压力板的声音，发生什么事了？可以领取声望，5降10等。声望证明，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哦，原来是在庆祝 ，Congratulations！ 那声望证明是放在这里吗？丢，是这个意思吗？因为看起来很像啊。我是干了什么错事？不管了，反正可以领取15个嘛。我就随便浪费掉1个，应该也没关系，大概吧。军火库。那好，那我们今天快速过2个塔，不错。剩下时间我要看一下这个吧。典狱长房间，写真集1，写真2，写真3，写真。狱长，哇！典狱长有写真集全套哎，都是我的，太好啦！写真集太好了，不要是典狱长写真集，我要是真正写真集。看，什么事都不能做。我要写真集，我要看写真集，典狱长写真集。我要看的是写真集，不是典狱长写真集。看
看什么都看不到。还有箱子，僵尸头抱枕。哦，抱枕不知道是这种一回事。图书室，好，马上进去来瞧瞧。哇，是破魔材。哎，为什么会有这个？跳，有箱子，这里没东西我居然什么都没有，敢骗我？不能忍，伤心的离开了。我纯洁玻璃心就这样破碎了。生化食品就是，任务道具放在上面，南瓜。南瓜是野外的南瓜吗？看来绝对不是。哇，典狱长写真集，可恶，都不能看，全部放进去。哼，可恶，典狱长。陈佐在研究和开发一种生化武器——生化战士，没有自我领领，只能接受指示，指令一出必定完成。例如说，你就说，把国王抢来，让他嫁给我，他就会把国王抢过来了，赞。但还在开发阶段，缺少重要素材，就是生命机制。没有这些东西，这些战士不会有任何行为动作。所谓生命机制就是头，接受和指令做出头部需要靠头部。这素材就是南瓜，南瓜没有人在管你了。这附近会有神秘生物出没，有攻击性，据说南瓜怪。南瓜怪保护一颗特别南瓜，鬼王需要您帮忙协助得到南瓜。提醒：建议有高级装备再进行任务，一旦触发任务条件，不会有第二次机会。若上面任务就失败，也不会给予奖励。哇，好凶哦！太凶了，写真集放回去。朱雀跟玄武，好，那，我是全部逛过一圈的。厨房，哦，酿造台，哦，都酿造台，跳，这是什么瓦斯炉吗？有火。哦，因为里面是打火机哦。哇！不用那个绝对会迟到，打开。熔炉什么都没有。有河豚。烤一下吧。烤河豚不烤吗？再一次。河豚丢，第一个河豚。河豚，我要烤河豚丢。希望有香喷喷河豚。不，河豚烤成焦菜，这种打开，蛋糕，太好了！你有几个蛋糕？哦，有9个蛋糕。我拿2个就好了，谢谢，谢谢大大。田园长房间有很多写真集，太恐怖了，赶快离开。好，那我们这集 episode。御马温失春梦就在这边结束。虽然还没天黑，我也没办法控制。那我们完成了玄武跟朱雀2个挑战，也有很多食物，也看了典狱长的写真集，是典狱长的写真集，还是典狱长收藏的写真集，这很重要。我不想看典狱长本身的写真集，当然如果典狱长是妹子的话是可以的。好，那这集 episode 就在这边结束。那我们下次再跟大家讲会，大家再见，拜拜。